熊涵，熊涵，你能不能当做什么事都没发生过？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？你出卖我跟律师所，你还要我帮你掩饰？你要怎么怪我都可以，我只求你帮我这一次。文迪跟他的外婆真的很可怜，他们真的很需要这笔遗产的。如果证书被发现是假的，不但遗产拿不到，可能还会惹上官司啊。那我呢？你没想过我的感受啊？你现在我违背律师操守，我以后可能连律师都当不了，你知道吗？宋和浩，我真的对你太失望了。丁律师，洪律师找你。好的。Come in。师傅，你找我？是啊，坐。我跟钟律师昨天开了一个会，我们决定了，是时候升你做partner了。我知道你等这天等很久了，其实以你的实力，早就有资格当partner。只是我一直觉得你太年轻，想多观察你一阵子再做决定。我明白你的顾虑。这些日子以来，我看到你的成长，你处事比以前圆滑多了，能力是越来越全面，所以是时候背负更多的责任了。我希望你做了partner之后，继续努力，当一个好律师。看你好像不开心哦。怎么会呢？谢谢你啊，师傅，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我知道你行的，加油。好，来了！恭喜我的女儿升职加薪。是啊，来，妈咪也祝你呢事业越来越好，每场官司都打赢。来 ，Cheers！其实也没什么好庆祝的，我还是跟以前一样，只是变得更忙而已。哎，肯定是要庆祝的。你等这一天等了这么久了，终于达成心愿了哦。是啊，Daddy 听说你要升职啊，本来说呢今天晚上要订餐厅庆祝的，你干嘛不要啊？外面的牛扒哪里可以比得上爹地的爱心牛扒？我们在家里庆祝就好了。说的也是啊，果然是我的宝贝女儿，没白疼了。哎，你少得意了。刚才啊，要不是我帮你看着活，女儿的那片牛扒早就焦了啊。对，你也有功劳的哈。那当然啦、永涵，你有心事啊？没有啊，你干嘛这么问啊？你整个人看起来好像没那么开心，不是发生什么事了吧？我只是觉得努力了这么久，终于有了回报，有点感触而已啊。真的？升职这么好的事，我怎么可能不开心呢？女儿，是不是工作压力大？没有啦，你想太多了啦。如果真的工作压力太大，你就不要勉强自己啊。不管你做什么决定，Daddy跟妈咪一定支持你的。这么好的机会，我没理由不接受。对我来说，没什么比事业更重要了。事业固然重要，但是你要懂得照顾自己啊，不然会未老先衰的。你看你最近的皮肤暗淡无色，这个周末陪妈咪去做 SPA。你还钱，我 OK。哎，你得还钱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只要有什么事情可以让我家里的女王还有公主开心的，花多少钱我都愿意。啊哈，你说的哈，那我就去预约。送我一份。好，来 ，Cheers，Cheers，谢谢 baby。哎，我忘了拿它，我去拿它。来，妈咪跟你 Cheers，Cheers。真的不要考虑一下嘞？真的要煮咩？对了，都做了这么久了，留下来吧。哎，
人家已经决定了，你们就不要阻拦了，好吗？哦，这么人气啊，有什么好八卦的？哎，安格令，文浩啦，他要辞职了，而且还找到新工作。为什么这么突然？我只是想要换一个工作环境，看别的地方有没有更好的发展。这里的工作环境不好没？还是哪一间律师行把你挖走了？不舍得离开 FC 啦？我看呢，就是因为 FC 才离开的吧。难道是他要你辞职的？你们是不是准备结婚了？还是 FC 已经有了，所以叫你辞职回去当奶爸。发生什么事？我真的只是想换一个工作环境。鬼才信你啊！你肯定是个勇男，发生什么问题？无端端为什么要走啊？你不说是吗？好啊，我去问你完。哎，安格令，说，不管永涵的事，都是我的错。文迪的继父韩志杰，不管家里人反对，坚持要跟文迪的妈妈徐雅欣结婚。一家三口去了肯尼亚，在那边生活了6年。在这6年里面，他是完全没有跟他家人联系。另外呢，2015年，韩志杰跟他一家人回来住在他岳母的祖屋里面，找了一份工作，工钱不多，但是他还是坚持不投靠他的父亲。他还是有跟他母亲联系的，可能他妈妈可怜他吧，然后在3年前临终之前，把他名下一个公寓转名给他，另外还留了一笔钱给他。所以韩庆祥是不甘心自己的儿子死后，公寓和存款都落在个外人的手里，想要把属于太太的遗产讨回来。对呀，说到底，他就是为了一口气。我查过这个韩庆祥，他有的物业啊，光租出去就够他几辈子用，需要为这个遗产去争取吗？对他来讲根本不重要，但是对Wendy跟他外婆是非常重要。什么意思？本来韩志杰呢要给Wendy开个店，但是他忽然离世，他的银行的户口所有的钱都冻结了，然后Wendy的店到现在都还开不成。那又怎么样？还有他外婆100年起啊，我听说他有糖尿病啊，腿也不好啊，常常进出医院。你不觉得他很可怜的？所以我非常明白文豪的心情。是他叫你来劝我的吗？他哪里敢？是我鸡婆而已。哎，他做了这种事，你生气是正常的，但是他也是好心帮人呐，你就不能给他一个上诉的机会吗？他出卖我，帮前女友掩盖罪行，你要我给他机会，你不觉得很荒谬吗？你不要用那种因为Wendy是文浩前女友戴上有色眼镜啊。你是觉得有公私不分？吃点醋是可以的，但是不要吃过头。所以你觉得我应该抛开我的律师操守，帮Wendy骗遗产，就因为他很可怜？我只是觉得，法律不外乎人情，一个人做对的事情，比把对的事情做好更为重要。OK， 我不想要再继续这个话题。如果没别的事的话，你可以出去了，我还要开会的。好好好。Thanks. Hola, bro.对不起。
等一下我介绍你认识好啊。我来介绍，这位是丁永涵律师，你好，下个月正式成为我们partner了。原来你是小钟的得力爱将，沈先生，有什么可以帮到你的吗？你知道我是谁？当然知道，全新加坡人应该吃过你们集团出产的食品吧？那你应该不知道，我和你师父是30多年老朋友，也算是生死之交了，是不是？沈先生想要设立信托，但不知道哪一种比较适合他，你帮帮他吧。没问题，沈先生，这里请。选择立遗嘱还是信托，应该取决于个人的情况、目标和需求。只是不管你选择哪一个，最要紧的是找到一个你能够信任的人来当遗嘱执行人或受托人。那如果我设立了信托，是不是就不能够立遗嘱？一个人可以同时拥有遗嘱或信托，只是遗嘱会在立遗嘱的人去世之后才会生效，而且执行人必须向法庭申请遗嘱认证书。一旦经过认证程序，遗嘱的内容将会被公开。那信托呢？相比之下，设立信托会比较复杂，而且费用比较高。可是信托可以让你更好地控制资产的分配时间和分配方式。比方说，你有一个不善于理财的亲人，你可以选择设立信托，每个月支付一笔生活费给他，一直到他去世为止。另外，信托也有分不同的形式和类型。第一种是生前信托，可以立刻生效；另一种是遗嘱信托，在你死后才会生效。那你觉得哪一种比较适合我？遗嘱信托的费用比较低，可是如果要做修改的话，会比较困难，而且条款都是公开的。生前信托的好处就是隐秘性高，如果你想要你的信托保密的话，我会建议你选生前信托。保密哈，这样我3个儿女也少点纷争，不要像我那个没有用弟弟一样，还要上法庭打官司。我知道，是我师父打的官司。30年的事情，你既然知道，那场官司在当年还蛮轰动的。以前我在大学念书的时候，有拿这个 case 来当 case study， 而且我也是因为这样才认识我的师父的。我还记得当年你的弟弟找到了一个证人，可是，在上庭的前几天就自杀了。还好，不然就荷包大出血了。荷包大出血？我的意思是说，对方的证人一自杀，案情就很快结束了，我也省了一大笔的律师费。你们认识很久了？最起码40年喽。哎，她的老公炳南啊，是我的学长，也是我的好兄弟。怎么你老公今天没来一起吃饭啊？哦，他已经过世30年了。炳南，吴炳南，吴炳南，会不会是同一个人啊？素媛阿姨，哎，来啦！哎，我在忙，你先坐啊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有事找素媛阿姨。她有点忙啊，要不你先坐。吃过了吗？来，先吃这个吧。要不我帮你啊？哎，不要放太多，不想吃太咸。我知道，我又不是没有跟你吃过饭，少糖、少盐、少油，什么都少，最后了，把味道也给灭了。我这是叫吃的健康，这样才能延年益寿。什么都淡而无味，这人生啊，长命百岁也没用啊。
你知道本地的食品大王是谁吧？姓沈那个，我当然知道了。为什么这么问？我今天早上第一次见到他本人，跟以往在一些电视节目或是新闻报道见到的，完全是两种人。感觉师傅也有点忌讳他。不要给这个姓沈的外表骗了，他做的都是表面功夫。他年轻的时候啊，做了很多坏事，不是好人。你怎么知道？淑媛的老公以前给他家当司机的，我跟他一起喝酒，他就爆了很多沈家的内幕给我听。不好意思啊，今天厨房人手不够。谢谢。你说有事情要问我，到底什么事啊？我是想问你，你老公的英文名字是不是叫吴炳嫩？啊，是啊。我爸说他以前是帮沈家打工的。啊，嗯。后来他是不是答应帮沈家的二公子出庭当证人？炳兰出庭当证人，我怎么不知道？那是很久以前的事了，当时他都还没来得及上庭就出事了。你问这些干什么？我刚好在研究一些旧案例的时候，突然看到你老公的名字，就想找你确认一下是不是同一个人。原来是这样。这么大的事情，为什么我从来没有听你说过？有什么好说的？都是有钱人八卦的事，关我们什么事？再说，炳南当年也不太愿意讲。其实我知道的也不多。回律师楼吗？我送你。好啊。爸，你知不知道淑媛阿姨的老公当年为什么会跑去自杀？哎呀，那个时候毕生得了白血病，炳南呢为了筹款给他治病，但是筹不了，结果跳楼自杀了。唉，淑媛后来跟我说，原来他得了忧郁症。应该是我想多了。什么想多了？早上我听沈树明提起证人自杀的事，他说很庆幸证人死了，自己的荷包不用大出血，让我以为案子是不是有什么秘密？你是觉得他的死另有原因？我是有这么怀疑过，不过现在弄清楚了，是我误会了沈树明的意思，就当我没说过。那你真的确定这案件不会另有内情？当年代表沈树明的是我师父，有他在，不可能会发生那种事。我对我师父最了解了，我一开始不应该有怀疑。干嘛还不走啊？没事。哎，你真的不打算给文浩一个机会啊？无缘无故干嘛提起他？好好，不提他。那我们说文迪。哎呀，说真的，天下的爸爸都一定会想对自己的儿女好的。换做我是文迪的继父，我也会把所有的遗产交给他。你说对吗？到底想说什么？我说，能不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放温迪一马？不行。真的一点婉转的余地都没有吗？我说过了，我是律师，我不能违背我的职业操守。而且我快生牌呢，你现在不是等于在害我吗？我怎么害你呢？律师也可以有人情味啊。人情味，人情味怎么可能比原则重要啊？那就要看你守的原则是否正确，是否值得去守了。我没有错，法律是要事实才能成立的，而事实就是温蒂伪造了领养证，不但犯了刑事罪，他更是无权继承韩志杰的任何遗产。我一直以为你改变了，原来是我一厢情愿。别以为你很了解我，过去30年你都不在。那如果换成是我帮了温迪，你是否会跟我断绝父女关系啊？是。不用你送了，我自己回去。老婆倒茶，来坐坐。
我们马上要吃饭，要不一起吃？不用了，我等一下要赶去医院看我的儿子。啊，对了，借钱的事你跟你老婆商量过了吗？你老板不是刚去世吗？他的遣散费你啊，别提了，就这么一点钱，早就花光了。谢谢。对啊，沈家那边你可以跟他问一下嘛，有可能他们可以帮你呢。沈家那2兄弟现在忙着打官司，哪有空理我？能够找的人我都已经找了，现在真的只有你能帮我了。其实我不是不想帮你，只是我现在真的是生意有点不好。明白。你也不容易。要不我这里有3000块，你先拿去顶住好不好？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我自己想办法。先走了。兄弟啊，对不起啊，我帮不了你。如果炳兰不是因为借不到钱去自杀，他的死会不会是跟侦查案有关呢？这样的，我想立遗嘱。可以啊，我安排我同事帮你做。太好了，啊，你知道吗？我最近查了很多遗嘱案，很多那种风风雨雨啊，我看了都怕。我想想，还是早点立遗嘱，对我的心里面啊比较踏实。是的，我的想法跟你一样，所以早几年前我已经立了遗嘱。毕竟明天还是意外，哪个先到，没人知道。讲得太对了，意外嘛，意料之外嘛。就好像好多年前，我的一个好朋友，他突然间跑去跳楼自杀。哎，那天我遇到你的时候，刚好我去拜祭他。他走的时候啊，什么话都没说，就留了一个简讯给他太太，说我活不下去了。哎，我这个好朋友啊，他名字叫胡炳兰，你有可能也认识他的。没什么印象啊。我听永涵说过。30年前沈家的争产案，那个案件是你负责的，炳兰就是当时的证人。哦，我当时是代表律师，不过这个案件过了这么久，我都有点模糊了。我只记得那时候沈老先生的司机是对方律师的证人，本来都说好要出庭作证，没想到出庭前几天他却跳楼自杀。我没想到他是你的朋友，我也真没想到，你也认识他。也不算吧，我根本没跟他见过面。第三也有用这个牌子的笔啊？那是炳南的，小三留下来纪念他爸爸。哎，原来你也是用这款笔的？是啊，从我开始当律师的时候用到现在，这么多年一直没有换过。是吗？为什么？可能是他写起来比较顺，所以我也希望我的事业一样的顺。想不到你们律师也这么迷信。哎呀，说真的，我以前呢也是用这块笔，但是后来我想买也买不回来了。我是跟一个老电商买的，哎，喜欢的话拿去用吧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怎么可以拿你的东西呢？没事，有时候我送给客户的，来拿去吧。那我就不客气了，谢谢你啊。我只记得那时候沈老先生的司机是对方律师的证人，本来都说好要出庭作证，没想到出庭前几天他却跳楼自杀。炳兰也有这支笔，会不会他们曾经见过面？
一起买200米啊！只是玩玩而已啦。邓律师啊，你果然是老当益壮，打 golf 跟打官司一样厉害。你认识我？邓光明律师这么出名，谁不认识啊？我们是同行。我之前做过记者，现在呢做点小生意。哎，邓律师，有没有兴趣？我们来一盘。好啊，我姓林，来。我还记得当年沈家那个争产案哦，你输得很不值哎。没办法，运气不好。对啊，如果证人没死的话，你应该会赢的。是啊，可惜功亏一篑。哎，当年那个证人是不是跳楼自杀？应该是吧。那你还记得当时你叫那个证人出庭，准备让他说些什么？当时呢，这个司机是我们的关键证人，因为长时期跟沈先生在一起，所以很清楚他的身体状况。他还亲口跟我说过，沈先生在立遗嘱之前就已经有了失智的迹象了。停车！停车！沈老先生，沈老先生，我是炳南你的司机阿面，他已经没做很多年了。你不要过来！我做了你司机3年了，每天都是这个时候送你上班的。刚才你太太还送你上车你不记得了吗？我怎么会不记得你？真的那时候还是你亲自面试我的那阿面呢？阿面听说他已经换工作了，所以他们来找我顶替他的位置阿面换工作了。沈老先生，你是不是身体有点不舒服？要不然我先送你回家吧。不要了，不要了。你不是说要送我去公司吗？来回公司。如果他当时出庭把这件事情说出来，我们的赢面会很大的。偏偏在最后关头出了这种事。邓律师啊，你还记得沈树明的律师当年有没有接触过证人？他没有跟我说过，不过私底下有没有，我就不知道了。你找谁呀？Hello， 婆婆，请问文迪在吗？哦，我说你不在呀，你找她有什么事呢？我是律师，我想找她了解一些事。Hello， 先生，我先带你去会议室吧。丁律师，Hello， 先生和他女儿到了，帮我倒2杯茶。好，2位请进。怎么样？有好消息啦？Hello， 先生，今天约你过来，是有话想当面跟你说。你想到办法可以帮我们把遗产要回来啦？浩浩，帮你 order 了。谢谢。是不是官司那里有什么进展了？接下来可能要麻烦你帮我照顾我外婆了，我要出国。为什么？是不是假证件的事情被查出来了？你要跑路啊？什么跑路？我要出国谈批发。谈批发？你现在不是应该先把官司的问题解决掉吗？已经解决啦。早上我的律师打给我，说爷爷已经决定撤诉了，等手续办好，我就可以接手爹地的遗产。真的？如果不是因为你，丁律师也不会答应帮我吧？进来吧。找我什么事啊？我听说Wendy的爷爷决定撤诉了，我特地来感谢你。谢谢你没有把Wendy的事说出来。你太客气了，那是我应该做的事。还有什么事吗？
能不能再给我多一次机会啊？为什么？你肯帮文迪，就代表你认同我的做法。文迪是值得帮，但是你背叛我也是事实，不可能当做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过。当初一开始，你就应该向我坦白，找我商量。可是你却做了相反的选择，证明你对我根本就没有信任。对不起，都是我笨，我处理的不周到。可是你应该知道，我是绝对不会背叛你的啊。现在说这个有什么用啊？我们之间已经没有信任了，所以不可能在一起了。对不起。哎，Rosie 呢？哦，他跟 Vivi 去厕所。哦，你把这份文件交给他。哦，知道了。Boss 慢走，拜拜。拜。我知道30年前你们收买了胡炳兰，我要50万封口费。难道真是我想的多了？这肯定是钱啊，给我的。这么容易给我钱，你心里面肯定有鬼的。你能不能告诉我，炳兰是怎么死的？哎，别走！你才别走！你涉嫌勒索他人，我们现在拘捕你。你好，我是林正明的代表律师，我是来保释他的。永涵，师傅，你怎么会在这里啊？你是为你爸来的吧？我爸打电话给他老板，说自己被警察抓了，可是我们不知道发生什么事。你呢？你怎么会在这里啊？等一下你见到你爸就知道了。我先走了。我让你一个人来，你干嘛连我女儿也叫来啊？哎呀，你被警察抓那么大件事情，我一个人搞不定的哦。刚才警察说你涉嫌勒索人，而且勒索的对象是我师父，你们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我很忙，我先走了，拜拜啊！谢谢你啊。现在可以说了吧？当年那个沈家案那个沈书明，试图收买炳兰，让他改口供，
炳南在出庭之前几天，他就自杀了。你不觉得这个事很可疑的吗？那你怀疑归怀疑，为什么要扯上我师父？当时洪仁忠就是沈树明的律师，他肯定知道些什么的。那你有证据吗？我之前去拜祭炳南，遇到你师父，你师父告诉我，他去拜祭他岳父，我刻意去调查，他的岳父根本没有在那边被供奉，他为什么骗我？还有那天是炳南的忌日，他不想让我知道，其实是因为他去拜祭炳南，就因为这样。还有啊，炳南的遗物里面有一支旧款的圆珠笔。现在洪仁忠也正在用，是一模一样的，我就不相信他们两个不认识。你说的这一些根本不能证明什么，说不定是巧合呢。所以我就试探啊。这么大件事，你为什么不先跟我商量？你这么相信他，你会让我这么做吗？如果我师父真的心里有鬼，那他为什么要报警？他就不怕自己收买众人的事情曝光吗？我比你更清楚我师父的为人，他绝对不是那种为了达到目的违背职业操守的律师。总是我觉得你师父呢，跟炳南的死肯定有关。不是我不相信你，是你一直自欺欺人。我问过睡儿阿姨，她跟我说了以前你跟她老公的事。我明白你现在想要减低你的愧疚感，可是你也不应该把错放在别人身上。你是这样看我的吗？不是的话，当初你也不会酗酒，连家也不顾，妈咪也不会选择离开你。原来你是真的这样看。既然这样，你不相信我的话，我也没有什么话好说。你不用招待客人了。这个时间除了你，还要招呼谁？我想问你啊，在你心里面，你觉得我是个有担当的男人吗？干嘛这样问？我现在才知道，原来我在永涵的心目中，我是个没有担当的爸爸。你们吵架啦？父女吵架的时候讲的都是气话，不要跟你女儿斤斤计较。我倒觉得他讲的没错，我真的是自欺欺人，每次把错都赖到别人头上，为的就是减低自己的愧疚感。难怪啊，他会这么看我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没什么，你就当着一个无聊的安哥在那边碎碎念、喋喋不休就可以了，不用管我。你才不是那样的人。当年我把你讲得多难听，你还不是一直不停地帮我。这些年来，每次我在最累的时候，你都扶我一把，无怨无悔，不求回报。我真的很感激你的。有你这么说，我舒服多了。我说的都是真心话。有你在我身边，我真的很开心。谢谢你。在我眼里，你就是一个好男人，别看轻你自己。这个周末你有空吗？有事吗？哦，有个顾客给我2张滨海湾花园的票，想不想陪我去走走？当然想啦。哎，我认识你这么久啊，你第一次安排节目了。马德，Uncle Lim 载马德回来。是的。哎，楠楠呢？他刚喝完奶，在房间睡觉。我煮了晚餐，等一下留下来一起吃。当然好了，求之不得。哦，对了，马德，我刚刚收拾房间，发现一些旧物品，不知道你还要不要？那些不要的你放一边，我拿去丢。好啊，让我看一看。那我先去准备晚餐。辛苦你了。不会。哇，B 山的这些旧的电子用品挺多的啊。他是科技迷，每一年都换一台新手机。他跟他爸爸刚好相反，不到万不得已啊都不会换手机。这台手机已经超过30年了。哎，哇，这谁用的？小三用的？是我以前用过的。之前你不是告诉我这手机是你的吗？
哦，这台手机本来是炳南用的，那有一次我的手机换了，他就把这台让给我，自己跑去买一台二手的来用。Come in。师傅，我没想到我爸会这么乱来。我知道他对我有些误会，所以我没打算要追究。放心吧，我已经跟警察解释清楚，他们不会对你爸采取行动。谢谢。30年前的案子，没想到你爸居然会翻出来查。他是不是认为这人是我害死的？师傅，对不起啊，你别怪我直问。其实我爸有提出几个疑点，也不是没有理由，因为我也想不通。什么疑点？我爸在胡炳南的忌日那天，在骨灰塔遇到你，你告诉他你是来祭拜你的岳父，可是后来他查到你的岳父的骨灰根本就不是安置在那里。还有就是我爸说他在胡炳南的遗物里找到一支圆珠笔，跟你现在用的这支一模一样。你跟胡炳南是不是早就认识了？是，但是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当年胡炳南在出庭之前找过我，他要求沈树明给他一笔遮口费，还说了，只要有了这笔钱，他就不会出庭。我不想为了打赢官司而违背我的原则，就果断拒绝了他。没想到他居然跑去自杀。每年他的忌日，我都会去拜祭他。我总觉得他的死是我造成的。如果当年我的手法再成熟一点，他可能就不会死了。我隐瞒你爸不是心虚，我不想这件事曝光，损坏胡炳南的名誉。没想到，居然被你爸怀疑了。我会跟他解释清楚，我保证他不会再来打扰你的。你能明白就好了。谢谢你，师傅。